所以我们可以说敬拜就是一种跟我说呢以神为大的生活方式。我们中国人喜欢讲三观，有没有什么三观不正啊？三观是哪三观？世界观、人生观、价值观，它是互相关联的，它是互相影响的。好，有什么样的世界观通常会有什么样的人生观，有什么样的人生观一定会决定他的价值观。好，这是哲学词语，但是呢我们看到这些东西是体现我们影响我们生活方式的最重要的核心。好，可以这样说哈，就是敬拜是什么，就是你的世界观、人生观和价值观当中哈，上帝放在首位，那这个就是敬拜。这样清楚了吗？也就是说简单的四个字来讲，什么是敬拜，就是以神为大。好，在你的世界观、你的人生观、你的价值观当中，不管什么观，反正就是上帝是最大的就对了。所以我们被造就是我要敬拜这位上帝，阿们。所以敬拜上帝是我们活着的一个意义，还有存在的价值，没有任何的事物可以替代我们敬拜上帝的这一件事情。好，也就是说人只有真正在敬拜上帝的时候，他的生命才感受到满足。你如果没有敬拜上帝，就感觉像那只鱼本来应该在水里，它在地面上，这样一种感觉。所以人是渴望敬拜的，阿们。所以为什么有那么多的宗教，那么多的迷信，那么多的偶像，是因为人心里面有一个敬拜的需求，有个敬拜的渴望，他一定要去敬拜，他的价值才能体现出来，他的生命才有意义。好，所以呢人就会不断去寻找上帝。好，但是我们的上帝呢很爱我们，他把我们找到了，哈利路亚。所以他不仅向我们启示，告诉我们他是谁，就像他跟亚伯拉罕启示一样，而且告诉我们怎么样去敬拜他。